我经常提防身边有超能力的人，比如在公共场合想象着什么肮脏的念头时，会突然开始担心周围有人会读心术，于是赶紧清空大脑，别想了。在家里躺着时，会毫无预兆地凝视房间某个空荡的角落，让那里的隐身人以为我能看见他。晚上独自走幽暗的长廊，到拐角也会突然停下，转头盯着身后，警告跟踪者我已经发现他了。看表时偶尔觉得1秒特别漫长，似乎过了很久秒针才跳动。看来刚才世界某处有人用时间暂停了。而且这些想法冒出来的都特别自然，有时候表面正经，内心里早已完成了一次想象中的帅气收刀。